24号强势上攻，其中萨都凤凰更是创下11年来新高价，带动同类股一片通红。云品、第一电、万企全部攻上涨停，但这只是冰山一角，因为美债谈判陷入僵局，冲击美股表现，也拖累台股24日开低震荡。不止台积电小跌5块，收在525元 ，IC 设计股也压力沉重，创意、世新 KY 双双重剑落马。成交量的一个缩小，那就会让整个台股的一个拉回，整体的台北股市到目前为止格局还是多方，观光类股里面包括这个饭店族群，然后食品股包括像就是一些餐厅的，还有包括像旅行社，我认为后续其实都还有机会。多方格局不变，但个股轮动快速，尤其受到景气波动的半导体股表现起起落落。生化甲龙头稳茂业绩发表会上，不止第二季营收有望触底反弹，下半年更有机会持续倒吃甘蔗。市场的库存水位应该逐渐回升到一个比较健康的一个状况啊。那但是就是说，毕竟智慧型手机的调整这样的声音，其实杂音还是存在。越接近2024年，应该是可以比较乐观。随着库存去化，逐渐回到健康水位，就看客户订单能否持续回温，带动电子景气热络，好让股市买气生气蓬勃。三立新闻，徐国恒、刘国慈台北报道。